世界万行台，拢伫咱台湾新眼界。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黄平真。选举要到了，选举投票是宪法予咱的权利、权利甲义务，所以确诊未当投票，敢是无法度的错误。实在是公投法规定本来就有，只是爱另外定到法律。讲到大家呢头昏昏啊闹肚肚，今仔日简单实际来比喻，互咱参详台湾公民的权利大进步。首先，咱来紹介現場的來賓。頭一位是咱國獨明的執行長張鳳林張老師。主持人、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。第二位是咱國政基金會的副研究員李正修李教授。主持人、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啱，大家好。那麼第三位呢，在線頂連線的是在美國的台灣律師小羅林律師。大家晚安，大家好。是。那麼首先呢，咱就來先來關心啦。其實講吼，選舉選甲熱噗噗，先啊，咱公共電視台幾台要特別來講到這，安怎會當吼？你未當出門來投票是叫做違憲。安怎講呢？一禮拜六馬上要投票，即馬到目前為止，確診者要隔離5天啊。所以呢，對早暗時開始呢，哇，就互通報確診者拜六就未當來投票啊。那指揮中心啊，甲中選會攏來表示，確診者若出門投票，上懸會當罰到200萬呐。不過中央研究院的院士啊，陳培鐵，伊就認為講，若准講確診者出門投票會互處罰，那麼政府呢，佫無提供其他的投票的方式，可能是違憲咯。過幾天特別選舉，國政黨候選人拼盡全力，佇最後關頭要拼選前，不過確診者是毋是應出外投票，繼續引起討論。中研院院士陳培鐵認為，確診者出門投票當罰，不過政府無提供其他投票方式，因講是不斷人民參政權有憲政危機，要有其他可行的投票方式，佮提出建議，應予確診者穿隔離衫投票，解決所有問題。已經有觸犯憲法、違反憲法保障人民選舉權的一個狀況啊，跟我們政府安排替代投票的方案哦，可以說是嚴重的延宕。我們可以設計前面1個小時的時間，讓確診者呢能夠穿防護衣來進行投票。比較擔心會不會有隱匿確診的問題，讓民眾不能投票，然後又有造成這個所謂的感染的問題，的確。要做這個決定都不簡單，如果可以的話，我會支持客製化的幫他們做一個投票的一個動作。朝野議會也呼籲相關單位要趕緊講清楚，才袂引起後續的訴訟等政治風波。不過指揮中心指揮官王必勝認為，確診者是袂當離開大所在，而且穿規套隔離衫也唔是簡單的代志，可能性不懸。不能離開居所，他自己去做什麼是都不可以，並不是單純只不讓他投票。那你穿着隔離衣到投票所，對其他投票的人的心理上的影響或實質上影響又是什麼？事實上可行性不高啦。照目前5+N 的防疫規定，自一開始被通報確診各有投票權的民眾，會無法度出外投票，甚至有其他的方式維護民眾選舉權的同時，閣袂影響防疫，依然是各界關心的焦點。記者綜合報道。觀眾朋友，可能啊，你會感覺講啊，這個舊新聞啊啦，是安怎咱哦，這個新眼界要來講這個議題。事實上哈，咱要讓大家啦較深入來理解。是安怎？這個確診者未當出來投票這項代志呢，愛提出來討論，唔是講對啊唔對如此而已，愛就講到講說，這對着咱公民的權益，啊，甲咱公民意識，乃至到咱台灣的民主的發展哦，攏真有幫助啦。我是講討論真有幫助啦。首先呢，要請到這個公獨明的這個張老師吼來甲咱講吼。是安怎？咱要來討論這項代志是有意義的，因為咱算算的，我嘛才5萬票、7萬票安尼嘛。啊，這寡人吼，就頭仔王必勝，伊就講哦，這大家哦心裡內會對，但是我所在，人韓國
今年2月份、3月份就开始修法，因就讲吼，你6点以后，大家拢投票完啊，6点至7点半，互恁确诊的人来投票。技术上唔是讲做袂到，是讲你要开这个钱，要用这个先例，到底是安怎？是什么原因？来，刘老师。是我先讲到这上简单，咱先来讲即个咱讲公民的权利免讲，咱过去讲选举罢免、创制复决，这是咱基本的权利，宪法嘛，甲咱来保障。当然，宪法另外一个是对健康的权利的保障，就政府你爱甲大家保护。一边是健康，一边所以是政治。咱这个简单讲，即个就是拄着这两个议题，因为咱讲起来，因为即马大家是感觉确诊，感觉状况较轻。那过去迄阵啊，第一头是大家惊要死，你若想放无喙暗，你也讲骂。所以这就讲，伫即个样态部分开始咧做这改变啊。所以过去立法院其实若唔拿伫议情啦，过去咧讨论讲。既然宪法保障咱去投票这权利，啊，到底是应该安怎互大家拢投票？因为咱会拄着，比如讲我做事伫外口，我可能读册去外口，我可能我的工课，不管做这个护士、做医生，还是我是军人，我要安怎我无办法，我一定爱伫遮，我是军人，我就伫倒一个营区，这是要安怎来保障伊来投票？所以过去伫这部分拢会来投票，所以大家有一个概念，第一个讲是一个不在籍投票，就我无伫我原本的户籍的所在来投票，但这过程当中有足侪方法，比如讲通讯投票，比如讲咱用移地转移，就是讲你的户籍你会使依去你即马做实的所在来投票。刷去别位投票。啊，过去大家伫这部分立法院其实拢有讨论，了大家会使较接受的部分是讲，当然会使转移来投票，但是海外的咱第这个选民会使接受无？尤其是中国这个部分，大家还是有对这个部分较大讨论，了大家是较有共识，是讲会使来限制伫台湾，咱讲台澎金马这个部分，咱来做移转投票。但移转投票要做过一个问题，咱讲的问题，比如讲咱若全国的投票，比如讲选总统。咱今仔若选这公投票，这无问题吼。咱小等下过来讲这个移转的投票。是。首先，我要请老师来回答我，这一次中选会无做成这个决定，互大家会当吼，譬如讲就确诊的人会当来投票，这是中选会甲立法院啥人的信号啊？是，这应该安尼讲，我确实嘛感觉这个中选会较紧甲迄个答案甲讲出来。我感觉大概咱透过社会这事件，咱国内重大的事件，这是一个全民做好来形成一个想法。上无会当讨论，会使讨论，因为就像咱节目咧做这个代志，因为你透过讨论了，咱才知影问题伫倒位。就像咱头下讲着，就讲会使咱原因来做，但是要安怎保障大家健康，啊技术会使来解决。若讲解决了，咱的代价是偌济。全民啊，讲啊，咱就为着自由死都会拼，这种啊投票是咱的权利。我不要紧，互因出来投。对，咱今仔讲投总统，这是为着我国家来捍卫。我既然为国家未来拢会牺牲，我这个着边算啥？我着边算啥？就用咱啊，感觉这个优先的排序。虽然这两个健康权甲咱公民权啊，咱讲淡薄仔冲突，是不是？咱有一个优先是咱全国的共识。咱的原因就算到这个投票的确诊，我嘛得到，我嘛甘愿，我这个选务人员嘛感觉这是我的光荣。这其实是应该和大家讨论啦，所以我感觉这个议题是最好咱公民教育的。所以老师的意思是讲，上无卖较紧的做这决定。我感觉上无这原因，你的答案的讨论的原因，要大家更加清楚啦。当然，因为不是无对我来讲啦，但是我感觉这过程当中应该和大家形成更多的共识，甲对。是啊，老师咧。是啊。确实，像这个张老师咧讲的啦，这吼投票是公民的权利嘛，迄咱宪法有规定，嘛保障嘛，所以这个时阵吼，中选会照你讲，应该提早来讨论这样代志，不管是甲公民的讨论，也是踮咧立法院和无共政党大家做阵来讨论。中选会上少吼，你爱踮咧，因为大家拢知影嘛，这疫情到即马差不多要活3冬啊，所以到即个3冬，而且大家拢知影哦，2022年一定有一个地方的选举，因为咱这个选举的时间拢知影，所以你照你讲，你若迄当阵拄着这个代志，是毋是开始就爱讨论？因为这是中选会的这个责任嘛。所以我就感觉讲，这个李进勇吼，这个主委吼，确实啦，有一点仔失职。我必须安尼讲啦，因为你互你3冬的机会，你应该好好来。啊，中选会是安尼讲哦，咱啊中选会伊家己说法哦，伊讲吼，大法官6909
识字，吼，伊个识字文啊，伊讲吼，传染病防治法，台湾无呢不在籍啦，吼，不在籍诶，即个投票制度啦，所以伊我无法度。伊讲我宪法内面哦，甲我解说安尼。这确实啦，啊，不过迄当初你若大家知影讲，即个时阵要投票的时阵，是毋是头进前开始来讨论讲，咱台湾要哪去讨论，要用即个推动不在籍投票法，对无？大家拢知影嘛，去年有一个公民投票，其实即个公民投票其实是上好的机会来试验咱台湾要哪推动。这不在集团。奇怪咧，丁老师，他对啊，这款立法委员嘛，讲我乐观其成啊，我是赞成啊，安那算应该爱修法来做，安那拢无做。之前当然其实大家咧讨论堂有讲到，大家在这不在籍的这投票部分都无讲的一寡想法啦。当然海外这个部分，大家有较大这个担心啦。啊，另外一个部分就讲，这个形式是要用什么款的形式？通讯的使来接收吗？啊，是讲一定爱换咱异地，你嘛是爱本人爱到迄个现场去投票，互脸影见声拢看清楚。当然，大家讨论了后是感觉讲，海外爱先甲排除啦。啊，但是咱伫咱本岛甲离岛这几个所在会使先来做一寡代志。啊，可惜就是迄阵啊，因为大家要虽然有共识，咱即个两大党愿意安尼来做，但是迄阵啊，佮讲包裹讲啊，你若要过即个，我著爱佮你佮过什么案啊？哦，老师，你佮讲我清楚，迄阵是发生什么代志？无啦，因为立法院伫进程，其实我应该讲即个案不在籍投票，对民国91年立法院有记录，就开始有人咧来提即个案。民国91年开始有咧提即个案，啊，所以讲伫到即马拢加减拢直直有人咧提即个不在籍的即个部分第10届嘛，做侪人来提，所以讲即个案当初甲公投迄阵啊，要来做即个讨论的时阵，当然有无共的一寡想法啦，啊，所以了后就变成讲，大家迄阵啊，甲即个案佫无过了后，即马就变成讲，我想中选会也为难伊可能会讲，啊，我就没有法源依据啊，毋是我不爱做，这是事实啦。啊，当然咱会甲讲，啊，你完全执政，你是毋是爱较积极来做？我感觉这咱嘛会使用这个角度来看，只是那单纯来讲，中选会讲，我是一个执行，我爱有法源嘛，咱民主国家依法行政。我袂使家己讲，我用跳出法规，中选会超过法律来做这代志，所以为难是恁紧定好办法嘛，恁定好，阮就照做。无即摆现主席确实无这个办法，我需要甲大家讲，目前咱无台湾的法规无不在籍投票，咱加会使移转投票，加有选务人员会使。移转投票，咱小安家来甲观众朋友来说明，什么叫做移转投票？是。但他若讲着讲，啊，人韩国。人伊今年3月份，因原本就不在籍投票的法规啊，我必须安尼讲，我举一个啦，我还是安尼讲吼，咱讲一个咱较坦白，这为什么我讲这是一个侵犯好啊？讨论咱卖不理性讲啊，这就是啥物要做票要创啊？这安尼讲我感觉过头啦，病毒不分蓝绿啦，这平均大家拢会得到。咱咧讲应该是讲，迄是我的权利，不管我是哪啊，这我的权利。我讲一个上简单的。我若户籍伫咧高雄，啊，我即马伫台北确诊，我台北有住厝，我伫遮，但是我要到高雄投票，你要安怎落去啦？我嘛无交通工具哦，我较散，我嘛无，我连脚踏车嘛无，啊，我会使坐高铁无？啊，你毋是你，迄毋是你讲什么投票所内底多1个半小时，啊，我即马要安怎落去？你叫我前5天开始行路环岛嘛？啊，你着爱我坐大众运输系统啊？我问大家会使接受无？会使接受大家无话讲，还是讲伊只要全身大白包装，咱就可以坐。好啊，全民有共识讲，当然咱来捍卫投票，大家当然就要捍卫投票权利啊。伊就包好，啊有一张大纸讲我是确诊者，但是我投票是人民的权利，你就可以坐啊。我必须要讲，你袂使讲啊，着开车转去，我若无车咧，我就一定爱坐大众运输系统咧，还是要包车。所以老师，你的主张是讲，无一定你上后尾会赞成讲，会当互因即寡确诊的人出来投票。是我先讲，我若讲马上讲答案。大家来注意哦。我快速讲答案，讲第一个，这个是技术，嘛毋是技术。我先安尼讲，技术是原因是即马现主是无法规，甲即个样态讲互清楚。但我头下讲着，你拢咧想讲，我着即马行水外口投票，为啥袂使？我着爱讲无呢？啊，我若是即马户籍伫台东，我要安怎转去？我会使坐大众运输系统无？还是你爱叫我骑脚踏车、骑奥迈才会使？我着讲，啊，你到时阵你讲有车才会使，人个讲啊，你歧视我贫穷，啊，所以咱来救有车甲载吗？
还是咱爱包车甲载？所以我讲这个部分，啊，但你讲会使解决无？会使，我得包车甲你载，正是你讲的，我得包车甲你载。咱专门为着你7万人来处理，阮得甲你包钱，加10亿，大家若愿意爽，咱就来做这代。所以我讲，伊是技术，嘛毋是技术。但第二个问题就讲，咱内底这个议题延伸到投票的秘密的问题。啊，比如讲你若讲要甲移转啦，你遮啊票要安怎真正美感。对对美感，你当然落去，我就讲，迄咱小等吼，一项一项讲互观众朋友来听吼。首先，我要请到这个线顶的这个林律师吼，来甲咱小解说一下。美国咱所知影，美国的投票的样态是足济啦。后当海外来投票啦，后当网络顶头投票啦，后当所谓的 early voting 啦，早来就来投票啊。你小甲咱介绍一下，因为不在籍的这个投票吼，是当时开始还是目前为止吼，即摆进行的这情形，我嘛听过讲，嘛有真侪人，有的人规矩去烧，甲这个票拢烧去，啊，这个情形是好还是歹？伫美国？这就是吼，我research 了吼，发现讲伊这历史差不多有100年，已经100年啊。嘿，但是因为你会当想吼，美国足大诶，所以伫以前诶期间啊，生活足单纯诶，所以伊若是讲哦，有诶所在较散车，还是讲哦较远诶偏乡啊啥，伊就是用美国诶邮局 mail system， 所以伊诶vote by mail 已经足久啊。后来无在籍，当然包括军人吼，还是讲海外，啊有无共的州有无共的规定，但是譬如讲啦吼，大家上知影的总统的大选，伊是联邦的法规，所以联邦的法规就是讲，你海外的吼，还是军人的，甚至是讲你若是有犯罪，但是你是轻罪吼，你无重罪的情形。你阁是无失去投票的，公权的啦，吼，无公权，无失去投票的资格的，你就会当用通讯投票。啊，通讯投票上主要的，大家会用邮局的用件，啊，有的会用 fax， 吼，啊，用传真的哦，啊，用传真的 ，email， 毋是爱用传真的，因为什么爱用 mail 交 fax 吼？其实伊有一个确认 ID 的方式。伊爱签名，因为大家知影讲美国的投票甲台湾一个足大的无共是讲，譬如讲，若是讲我即马我是毋是美国公民啊？但是讲，若是我是美国公民，我想要投，譬如讲即摆11月的投票，我爱去 register， 先登记啊。登记的时阵哦，我就会摕，譬如说讲 ID 的号码啊啥，啊我会 sign 有一个 signature 吼，啊你签名，后来交迄个寄来投票，因就爱对。对讲安尼有效无？啊，这是一个确定的过程啦，吼。这过程因为这个 email 甲 vote 甲这个，哇，这大工程呢吼。嘿，所以伊有一个确定的过程，但是虽讲是安尼，吼，大家知影讲2020年的总统大选，美国发生足大的安怎讲争议啦，吼，就是足大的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2020年，大家应该会记的是疫情吼，这 pandemic 上严重的时阵，所以美国以前通讯投票吼，虽讲是有，但是譬如讲拢10%吼，啊20%呢，迄摆的统计吼，你还未开始选举进程，大家都咧讲，即摆的选举可能会出问题。为什么？因为差不多2亿外人的有投票权的人，内底有8,000万。超过1/3的人会用 mail 来投票，因为足侪所在拢无开啊。规个美国大部分伊迄叫 lockdown 啦，啊，毋过伊迄美国 lockdown 是封城，伊无限制你人民的安尼行动的自由，你会当出去，但是譬如讲投票所啊、店啊、学校啊，啥拢无开，所以伊 lockdown 伊是讲 lockdown business， 但是。虽讲是上严重的时阵，我会当甲大家讲，美国的宪法对行动自由、有健康的权利，头拄大家在比这权利的平等吼。你听讲在亚洲，尤其是台湾，哦，大家惊到要死吼。我当台湾的时阵啊，手机啊若是无电，还是讲啊，别人看到你探出头来吼，去阳台啊，是讲一个铁门吼。
啊，你的厝边就会开始哦，就惊啊，甲你举报下，啊是安怎？这都美国都袂发生，因为台湾是足严的，所以伊的健康权看较重，所以伊有一个法律讲哦，你会当限制伊的行动自由，吼，啊，你会知影伊的手机，我知影你的行动的所在哦，啊 QR code 知影你在倒位，啊，伊这就是行动自由的某种程度的侵犯，限制法律限制，但是法律讲啊，为着公共卫生吼，公共的卫生啊，是讲传染病的管制啦，为着安尼款的目的，伊这法律是会使。但是你讲3年来哦，美国是完全无限制行动自由，完全无。所以律师你甲咱讲，到底这个800万人的不在籍的这个投票，产生了什么问题？好，800万的投票，咱大家应该知影，上出名的是后来吼，迄代志的高潮是咧发生在1月6号。1月6号就是迄个国会山庄的事件，因为有足侪川普的安怎讲选民支持者，伊就讲不满吼。譬如讲，我来甲大家解释举一个例啦吼。譬如讲投票所本来开票拢会当看，但是因为疫情，哦投票所就无开门，哦啊玻璃门大家安尼看，啊就有真侪人拍迄 video 讲，啊即个工作人员来甲即个箱啊吼搬去倒位。啊，阁有人吼讲啊，你即个有个人去代理收票，比如讲我去老人院，啊，我是一个，我着去收老人的票，啊，人着讲啊有个票吼，啊，若是讲拢投互川普的，着互人，这种是因迄 rumor 啦吼，就是不同的争议，就讲啊，你的票互烧去，他就主持人讲，所以真侪不信任的谣言就出来安尼意思。不信任，啊，阁有譬如讲。啊，足侪老人伊较袂晓写字，啊，啥无方便的，吼，啊，你讲我甲你当的吼，我甲你冲通的，啊，这票收的，啊，我替你去寄，啊，因这就感觉讲，安尼足侪弊端，安尼足侪问题，吼，啊，阁有，足侪所在，吼 ，ID 吼，若是讲你无看，没有接触，伊讲啊，有足侪人投2摆票，吼，因为伊无确定嘛，你嘛无记号嘛，所以，因为安尼情形。所有川普的即个支持者，迄阵啊，我伫美国嘛听着足侪节目吼，啊边仔嘛足侪人，哦啊，大家拢咧怀疑讲，哦，即个选举舞弊啦，有足侪弊端。后来呢，伊迄诉讼吼，直拍到最高法院，啊，每一个州拢有诉讼在产生，啊，有足侪州吼，因为通讯投票8,000万人，有足侪州就变做讲，差不多爱1个月吼，才会当算出来。讲啊，所有的这 vote by mail， 是啊，你这选举的结果，你就是怎么讲，悬而未决嘛，你就袂当。所以美国人即马对着这个不在籍的这个投票吼，有啥物反省，啊有啥物改进吗？有一我检讨的声音，特别是在红州吼，较红的州，譬如讲吼，我有看到Texas 因就有新的法规，在2020年了后，伊就讲，你若是要 vote by mail， 还是讲你要去 in person， 你要不管你是要亲身投票，还是你无在籍，你要vote by mail， 你要用寄，你爱拢爱有一个 ID 吼，啊免我 ID 敢若接受这7种，啊你一定爱查来，啊你若无查来，你的票就无算，无准算，嘿，啊你的号码若是无，嘛是无准算。啊，伊迄法规定较严了，因为伊讲，你爱确定 ID 啊，你爱确定我是我本人啊，无啊，譬如讲，咱定票寄在厝的，啊厝的爸爸妈妈交你选无共的，啊我甲你写下来，莫寄出去，对无？伊就讲，你袂当确认嘛。所以律师咱会使讲吼，美国所产生的这种争议，技术上、基本上、应该会当来解决，会当来解决。啊，头拄仔讲到一个上主要，我感觉交台湾有小可无共的。美国以前足单纯，伊是上早的民主制度，即马是因为即个科技也好，啊，即马分裂的情况，变做讲大家变做无信任即个选举的结果，啊，产生讲即个国家分裂，交足侪诉讼产生。但是我是感觉台湾的所在有小可无共，咱若摕到历史来看，因为以前从党外啦，吼啊，交迄民主化进程，
啊，大家什么中立事件啊啥，大家讲啊电话无电啊啥，有足侪无信任的即个历史的所在。所以呢，伫2020年的时阵，迄阵啊有足侪新闻啊，尤其是中文的啊，台湾的新闻会去讨论讲，哦，即马美国的即个制度，互人遮怀疑吼啊，亲像台湾的，就是拢没话讲吼，即大家拢足信任的啊，较戆的方法，但是颠倒大家较无话通好讲。嘿你一工4点了后啊6点7点你就会确定啊，啥物代志拢公开透明，啊要拿查票就安怎查呢？所以迄阵啊嘛有即个讨论，啊，亲像我头先讲 Texas， 因为头段新的法律过啊了后来可能差不多1万外票就是变做讲即摆毋知即摆选举啊啥，1万外票就是无效的，因为伊就是写无好，亲像公投共款，咱迄个公投若是讲你签啊无。安怎讲？无合规定的，伊就无准守。伊甲做废票就对啊啦，嘿。呀，你就变无效票。是，头仔律师你讲到一个重点吼，就是讲吼，咱台湾看起来虽然落伍，但是吼，即种上纲的方式吼，社会成本上低啦。咱会使安尼小小做一。你刚刚讲，我来请教。嘿，我来就这个地方吼。理事长也是啥？咱的公道明的这个，咱的。我是感觉讲，即马其实若是要做，爱对立法院开始，因为宪法的赞处是讲法律保留原则，法律的保留的原则。你爱对法律开始，吼，啊，你大的粗的规定讲，你袂当用这限制，啊，若是有啥物情形，吼，会当做啥物款的细部的安尼调整，啊，你中选会你就爱去执行，譬如讲时间来测。也是讲，我咧台北市吼，啊有每一个区吼，毋是讲一里一里，每一个区设一个，吼，啊，迄个就是专门吼，安怎讲确诊者，吼，较确诊，较真正，嘿，较真正诶，啊，这嘛是一种，啊，伊遐就是 serve 干那较真正嘛，啊，你要移转来啥，你就选务人员就让走，每一个市一个，啊，这嘛是一个方式，所以这个细部的方式，你袂当讲，讲中选会先做出来，应该是法律爱先出来，细部会再出来。对，律师，你这个题目吼，我来请教到这个行长吼，来像张老师来讲，安尼想应该是对的嘛，吼。是大方向无问题啦。我应该讲，第一条野无人反对公民的投票权，先安尼讲，无一人敢徛出来讲我无爱互投票权，无人安尼讲啦，无人敢安尼讲啦。啊，即摆问题就头仔讲到健康甲咱即个投票权之间要安怎抓一个平衡点。即摆问题就伫遮，我头已经讲过，讲拢最简单的，你爱保障伊投票的权利啊。我讲过，咱即摆想法拢讲，我即摆投票是第一计票，我行出我就喙安带好就去，啊，我若讲伊带高雄咧，我想咱即摆大家来想，恁想会出来，我确诊，我行出门，你会使我坐高铁甲高雄投票无？你若讲无问题啊，咱全民拢爱保障。我确诊，我嘛甘愿该保障，就讲我誓死要捍卫你的言论的自由。好，这做好，这就变台湾的共识。我感觉真好，我感觉这是一个台湾民主深化的好题目啦。我毋知讲头先最可笑，这个部分无好来讨论。啊，佫有足侪咱讲到，咱若讲到即个投票是全部是公开，是咱讲同款的票都无问题。比如讲公投。即马有问题啦！我户籍伫高雄，所以我领是高雄市长的投票、甲里长、甲议员的投票。啊，借问咱即马是讲咱可以会使确诊去高雄投票，拢无变，就是你确诊会使出门投票，啊是讲袂使，因为伊确诊哦，身体较虚，你爱家己的投票，最后送喺边啊，7-11互伊投票。我讲过，技术拢会使解决，啊你若要安尼，就咱的代价，确诊也好。啊是，比如讲咱成本来增加，咱来接受。啊，另外一个行到了后上大的问题，其实叫做信任。头先咱的历史讲做好，咱要有高度信任。比如讲，我即马把票送去 7啊便利商店，而且我甲票送来这个所在，啊，你会使信任这个票投票是要第现地来开票吗？啊，若不巧，我高雄甲一个人煞来遮开票，张宏林，你投你投啥人拢知？我就拢知，我无甲我秘密投票保障。啊，你讲好，安尼咱甲票送转去。啊，你上好个大家个怀疑讲啊，送票过程当中，迄台车是毋是倒一档的人个开的？我爱来查清楚。啊，无就是咱爱摄影镜头，安尼甲 SNG 甲全部连线来看个票。到时阵搁咧讲啊，迄可能是事先已经录影。
放互你看。这到最后的问题就是信任的问题，所以我一开始就讲，这是技术，嘛不是技术，但是行了后就是信任的问题。那台湾的信任的问题无解决，有时咱会感觉即马是用上戆的方法是上安全。老师，咱来看吼，他拄仔咱已经对着这个确诊者，已经来确定讲吼，未当投票的人啦，尤其是无法度在你的户籍的所在地投票的人，叫做不在籍投票啊。啥人叫做不在籍投票咯？一种吼，就是叫做通讯投票，这种代理投票，后叫代理投票吼，后叫提前投票，后叫指定投票所来投票，后叫移转投票吼。如果咱他讲的这确诊者，伊可能是都这种投票，确诊者。以咱来讲，即马就是在讨论，就是讲我头讲的法院的部分，咱即马无不在籍投票法，这中选会无奈的讲，你是讲票爱送过去，观众朋友，你讲咱咧讲喊过，啊，这个完全都无法无这个法规，我先讲，即马毋是讲有法规你无照做，你干嘛？第一个部分是讲咱讲健康权，甲咱讲着公民权的部分。再来的部分，就是因为咱照你讲公民权，这其实啦，这嘛咱讲着讲起来，这是咱讲着调亚对这代志无认真，因为咱也莫讲疫情嘛，保障是应该保障大家。我讲长期咱应该为这代志来讨论，所以我毋则讲啊，咱则好笑，即个中选会减一届，互大家来讨论即寡共识。比如讲，我讲一个上简单。咱会使接受异地来投票，但是袂使通讯。你还是现主事，爱去迄个所在，可能遮大家讲看到人戆戆，啊，反正你爱登手印，还是提印啊，上无大家使接受这，啊来移转，啊移转，爱第一现地开票吗？开票到时阵高雄的甲你一个哦，迄是想讲想一票。李建修老师倒下人台了，这个咱讲秘密投票的这部分，甲咱的这个原本的咱的讲宪法内底保障佮冲突。这咱啊，理性来看是这个问题。咱一两来看吼，咱哦讲互观众朋友知吼，譬如讲哦，我知影一个数字吼，咱的不在籍的这个投票差不多吼，28%至30%左右啦。啊，咱合格的这个选民吼，是全台湾差不多1600万，吼，啊算的平均数吼，差不多480万，吼，啊扣掉吼，这个香港啦、澳门啦，还是在中国长期哦住伫遐的啦。还是讲长期居留伫外口的学生，扣差不多100万人啊！啊，而且佫扣着咱受刑人啦，吼，差不多7、8万人啊！啊，到即马啊，佫有50万人无愿意投票，咱算差不多有350万人的票哦。是，这拢是伫遮哦，吼，李老师。是。咱即马吼，他拄仔张老师也讲了真济，你认为倒一项吼？是可能较有可能性，因为头拄老师也讲哦，讲哇，这食力呢，吼，虽然大家有理想啦，但是真食力，倒一种较有可行性。是啦，那确实，咱若有这个不在籍投票法，咱就先来讲，咱若有这个法通过以后，啊，到底是要安怎投票较好？其实我个人是感觉讲哦，这个通讯的投票，另外咧就是一个指定投票所的投票，啊，上尾一个就是移转的投票，这3项。移转的投票是上尾。移转投票就是讲，我虽然我户籍伫高雄，啊，问题我踮咧台北，咧食头路，还是咧读书，所以为着我的方便，我用个申请，事先嘛申请讲，我甲我即届的投票权。放咧台北，所以你会用甲我的票寄来互我，啊寄来互我以后，我投了，我才甲我的票寄转去高雄。所以变成移转投票甲这个通讯投票两个合作会，因为我吼有熟悉一个美国朋友啦，伊踮咧台湾差不多10冬啊，啊经过差不多2届3届美国总统的大选。伊差不多拢踮咧正11月投票前的1个月前，就接到伊的票。伊就甲我讲，伊就甲我讲，伊要选项嘛，爱交一个签一个，然后签一个名，啊寄转去。所以咱其实吼，这个技术上其实咱用咧做，但是老师你头仔讲的啊，我就想讲，若是移转投票，譬如讲，我是在台北工作。但是我户籍伫高雄，是
唔就变做每一个投票所内面，以咱台湾来讲吼，咱台湾立法委员吼，73个选区呢。吼，73个选区也就是讲，你若是会当开放吼，大家吼移转投票，你这个投票所内面有73个区域内面的立法委员。你比如讲上简单，咱即马即个原本打迄个报单，我就是1号到25号，歹势你边个爱打高雄、打嘉义、打倒位，还佫有里长。佫有里长呢，尤其咱今年若9号未完呢，所以我唔知伊壁的外扩啦。我先讲，啊是技术拢会使解决，我是讲咱拢会使上这天空气，迄唔是问题，迄大概是咱讲到信任的部分啊。我是讲票要安怎寄，咱印票都爱做紧张的，啊佫。对啊，头先李老师讲，我签签的。所以我坦白讲啦，通讯的部分伫台湾市民，咱咧讲这拢会使做。但是对于咱讲争议啥物较低，那我讲通讯我有大的争议，移转是上税，我那要讲下移转是上税，就讲你人还是爱搞，你人还是爱去投票去投，只是讲迄个技术我头先讲着，哇，我唔知伊个报单伊到底爱偌大面积，对。我想到读个听。你莫讲无可能哦，迄我呐，对，里长、村长、村代表、市民代表、市民代表，吼。你唔知伊爱偌侪张啦，啊，莫讲秘密啦，莫讲你的秘密被曝光。我敢讲上无你甲迄个技术上要安怎来开，要安怎来报，时间越长。但是无要紧，咱讲过，因为咱要保障大家有投票的权利啊。咱讲这是至高无上，技术爱开钱爱开时间，咱就来做。但是我讲要互社会撕裂争议较少，坦白讲，就是人爱搞。上无你若后壁要捏名的机器拢有，你就是这个人你歹啊。老师，啊，有可能讲我迄天腹肚痛，本来我要来伫阮兜来投票，结果我无来。迄大家拢会拄着，我嘛有困过头啊，这袂使安尼啦。这种迄毋是问题，迄毋是咱投票技术的保障的问题，迄是你放弃。你着拄啊，迄天嘛有可能我要来投票啊，出车歹势，毋是讲大家这自作啊，你要安怎？你要甲安怎保障？所以这我讲这种毋是讨论的重点。咱咧讲是讲，咱先莫讲样态上，因为这议题最特别的，第一个就是讲咱的这个确诊者这个保障的权利，甲咱的这个健康为社会安全的保障的这个权利。第二个部分是单纯讲，就算无疫情，你今晚要安怎来做，大家会信任，因为投票爱信任。所以老师，你也想吼，这5项都一种会当优先来先处理。我感觉移转投票虽然咱讲着有咧公生桥的变唔知偌大，但是人只要出现，我是减少你交通的运输啊，但是你人爱出现，因为迄现场拢有咧捏名咧记录，上无后摆要对票，有几个人你买，迄袂无问题。迄通讯投票若开票了，我就讲，迄票是毋是你对中央寄一地过去？啊，通讯投票真正，即马还有对中国啦，是台商对中国啦寄。无咱头先讲的样态，佮甲海外排除哦。咱即马来讲，咱台湾本地，台湾即马政党哦，即马大家上大的共识吼，就是讲吼，即马先卖吼海外的那个国人来投票，主要是。点咧，咱台湾自由地区啦，台风金嘛，本岛啊甲离岛安尼来投了。成为这个想讲台商的票来寄转来，一步来，因为我同意咱讲的老师讲，就讲咱当然爱做，唔知讲咱今仔讨论应该无啥物好讨论，咱感觉应该爱保障，只是咱拄到一个特别的议题，就是咱的健康安全。拄做伙啊，那就算我莫讨论这，唔是今仔日这疫情的关系，要安怎投票，信任爱搞，我咱讲着投票就爱。咱讲愿赌服输，还是咱讲着选举的希望。但是你技术上嘛，要做到某一个程度，互大家有小马本啦。你唔通做到寥寥小小，当然就无小马本嘛。所以上好的机会吼，其实就为全国性的选举开始。全国性的，因为你若全国性的选举来讲吼，因为要安怎讲，第一个你若讲选总统，啊选总统就加几个人啦，啊大家拢是投。选票拢共款，所以人拢共款，所以你这个事情就较无法度去做票。哦，对，才来开始。秘密的部分嘛无啦，袂加你一张啦，袂你一张。一般人讲全国性的投票，就是讲咱简单讲，选不分区这张票，因为迄是政党票，大家拢会共款。你新竹领、汤领拢共款，总统票共款，公投的票你嘛会共款，但是。
坦白讲，就伊咧分落去都做水，所以我讲，我真是希望这是大家理性啊，毋是咧讲什么哦，恁唱票，你不让投票，安尼讲拢无，我感觉无适当。啊，当然大家讲啊，得穿隔离衣去投票，讲嘛无遮简单，啊，拢免算迄个过程当中，我特别讲故意讲，啊，我若是伫离岛，我要倒来台北投票咧。你要我坐发两机无？你坐喺航空公司坐，人就讲好。你讲无要紧，台湾送包发两机甲载转来，一个嘛甲载，好啊，就大家送，大家就开钱嘛。我意思讲，技术讲跟袂讲要做会使，但是迄个代价，咱大家爱讨论就好啦。是，我要来请教着线顶吼，咱林律师吼，律师你在美国吼，看到美国这样现主席的投票。除了咱头下讲的，种美国人开始来反省讲，其实哦，那亲像台湾安尼吼，较爽吼，就一票，啊，你着人就乖乖去投票所，啊，大家来排队来投票，安尼可能较无争议吼，啊，唔知影好了了。即马美国的主流的意见是啥物？因为我所知，即马美国还佫用即个网络顶头来投票，即马因为即个主流的意见是啥物？因为吼。其实就是讲，你愈是本人会教的，对，愈会当确定嘛，这是大家拢同意的。啊，你有一步一步嘛，讲哦，你迄代理投票，你就是讲啊，授权互啥物人吼，啊，你签一个物件，啊，迄个人到底是真的啊假？啊，授权书有没有效安尼？啊，这个是另外一个争议。啊，移转投票是较无啦，因为这是中选会，头拄仔我伫讲的迄个解释。啊，通讯投票我就讲头拄仔已经足久啊，吼，因为足远的所在，伊拢直用行。所以头拄仔大家吼，老师咧讨论吼，我家己是想要提供一个 idea 啦。是，我感觉讲，因为美国上主要的通信投票有一个特点是讲，你拢爱去美国的 USPS 公立的邮局公务员，吼啊，你选票那是你用迄固定迄票吼，伊是你若是要通讯投票，你爱提早登记，提早寄来，吼啊，你就变做讲。比如讲，你若是较近的人，你嘛讲提早我登记，吼，啊袂当叫一个防疫计程车，吼，啊到台北市哦指定的邮局，吼，比如讲哦中山区邮局，啊就去迄个邮局，啊遐有一个所在，啊，迄人员会当甲我确认讲啊，我的 ID 身份证，吼，摕一个票啊去边仔等，啊因为邮局平常时毋是投票所，所以伊咧遐的所在，你嘛是要通讯，你嘛是爱透过邮局，啊美国上主要嘛透过邮局。所有的选票，你免打邮票。你若是美国的迄选票的单吼，摕迄个单，所有的邮局就会认。啊，迄阵啊吼，是因为讲美国的行政的效率足慢，所以迄阵啊寄8000万票。伊讲哦，这邮局吼寄批因迄处理吼公务员动作足慢。对啊，大家对着美国的邮政吼，真危难的，真感觉讲真危难的。但是台湾的我是对台湾的邮政是有信心啦，就是讲，因为这是真正，我这是毋是讲生笑，这是大家拢知影讲，你寄去台湾就是足紧的，吼，有诶足侪公司大家拢知影，所以譬如讲安尼啊，较真正也是讲你无再急的，哦，我伫台北做工课，我要寄互高雄，我就去台北哦中山区指定的邮局，啊去交工作人员确认我的身份证，啊我就投这个票。伊要寄要移转，吼啊！这公务系统拢会当做。啊，伊若 7-11， 我是感觉 involve 伤侪私人机构啦，就是讲你伤侪太多。较无单纯啦，吼。较无单纯啦，啊嘛较复杂。啊，譬如讲，你讲头拄仔讲的迄鼓励嘛足好。譬如讲中央的先开始，吼，啊是讲你要试行讲地方的较少的，吼，你较无惊讲会做票的，你会当先试看卖。所以，咱大家会当讲，较用较谨慎的方式。美国的吼，头拄仔讲的无共款的方式，我是感觉较无适合咱台湾。为虾米？你看美国的防疫就知影，因是看宪法的行动自由、选举重于健康权。即马大家喙暗拢摕掉，啊，平常时迄阵啊喙暗你无扎，伊嘛袂当还你钱，嘛袂当甲你开个厝的。你要去倒位，要去公园，要去买菜拢会使。我只是讲我无开，无互你来，但是美国就是健康权，伊无看遮重，就一个人讲啊，这我性命上帝予的，互我性命，我要呼吸自由呼吸，啊死就死啊！这交台湾的监控拢无共款，所以台湾我是讲较谨慎的方式，
会当互大家信任的方式，可能会较适合台湾。是，他做吼林律师所讲的两位吼，李老师你先讲，你感觉这个 idea 会使透过咱的邮局？对，确实因为即摆邮局吼，对台湾人来讲，邮局是大家信任的一个公家的单位啦。所以而且咱邮局的速度、服务的速度，其实大家拢学落会达志嘛。所以即摆对咱来讲吼，咱个为邮局开始做即个推动一个全国性的即个通讯投票来讲吼，其实大家应该拢会信任。是，大家拢会信任。啊，你慢慢来试嘛，因为咱即个选举，大家拢嘛知影，咱中华民国的选举其实为1950年开始，问题为多少开始？为华人开始咧试办，嘛毋是为一开始全台湾拢有啊。所以即个时阵，咱也慢慢来试，为即个全国性的投票来做，无定慢慢大家就感觉。所以咱整理者，第一可能是啊，老师你先讲。张老师，是无要紧，当然我都讲过，这个所有的方法技术是技术的问题嘛，唔是技术的问题，但信任的问题上重要。因为台湾的问题就是讲，你即马会使用好的方法，用这个简单的方法，用上方便的方法，但是未来社会成本会足悬的。今仔日是这个输的人袂爽，差这几票的部分，咱社会的问题会更大。所以唔则讲，这个在咱的这个过程当中，咱权益的保障一定是安尼做，但是要安怎找一个较信任的一寡方法。虽然讲邮局大家做信任，迄是假批怎卖无去啦，但是我必须要讲，我无认为讲，真是你选票伫遐有是，你去甲收迄票的时阵，真是大家认为这都无问题。只要伊感觉迄甲政府有关，佮开始讲邮局局长，因为邮局局长的背景会开始用翻哦，你家乡啉过酒。你家乡食过所以老师，我都怀疑你有这问题。老师，你即摆吼自头开始你就点出来讲爱互相信任吼，这个信任的基础爱对开始来做起咧。这个头先咱讲到一寡好方法，咱会使为比如讲咱讲到较简单的方法、较细的方法，会使来试安尼的方法，这都是爱长期啦。人迄嘛是100年民主行遐，啊，但是咱同意。中选会袂使无去做，袂使讲因为技术有啥物困难，所以我讲技术毋是问题。钱若大家愿意同意，咱就来做。但是确实爱互大家知影讲，这嘛是有足侪爱来讨论，这爱大家有足关度的共识。无未来，若这个有人有这个袂甘愿的时阵，迄对社会影响，我感觉更加恐怖。成本更加悬啊！李老师。是啦，确实啦，当然像张老师咧讲的啦。不管是什么进动，咱若大家对这个不在籍投票吼，拢有一个共识吼，就应该开始来讨论。啊，这个讨论当然有好有歹，啊，要怎做，大家拢会去讲。啊，这个方法，那到后壁，大家这个方法，大家拢会去接受的时阵，中间若出现什么代志、什么问题，大家个应该来改善嘛。问题就是。这个为着保障大家，对大家这个投票、公民投票的观念吼，对阶段性、对小的区域啊开始做啊，产生着信任嘛，吼。是。这我要请教着线顶吼，林律师啊，林律师，你伫美国啊，你是台湾人，你看到美国其实这几档吼，为着这个共和党甲民主党互相无信任吼，斗甲吼会使讲比咱台湾更加厉害啊，吼。即对着国家的即个看法啊，对着互相无信任嘛，你安怎吼看待咱台湾对着信任即个议题，尤其哪力啊，即摆佫加一个白，即个互相之间啊，关于着即个投票，你家己的看法？我个人的看法，我是感觉讲，我分享就是事实上吼，2020年即摆的选举，进前交选举了后，美国就是呈现安尼。足大的分裂的情况，啊，所以规个社会大家感觉讲啊，足乱的，啊嘛有足侪人就讲啊，阮咧袂当信任民主的结果，啊是讲大家有个人感觉足见效，1月6号那个国会山庄，咱是200多年的民主的国家，所以有足侪声音出来，所以伊迄社会成本足悬。我必须要讲足悬，因为伊迄头拄仔讲每一个州开的迄个。重新验票的钱，各有法律诉讼的钱，各有最高法院所谓诉讼，各未刷，即马各未收刷咧，各未刷，即马川普1月6号的诉讼搁在进行，所以这个社会的成本
咱台湾实在是输袂起。为什么安尼讲？因为台湾，我头拄讲民主化，第一，咱少年，咱民主化30档无，啊袂到30档。第二，咱有国家安全，有一寡分裂意识形态，伫足侪个议题，甲足侪问题点头，已经就是有足侪风险，甲足侪啊，要怎讲？大家已经完袂煞，所以参像头拄讲的宪法的关于。咱若是会当讲用较好、较谨慎的方式，参像咱防疫共款。其实咱台湾防疫做甲足好诶，咱就是比人较慢，软着陆。啊，你若讲欧洲、美国，大家讲开大家开啊，要着就大家拢着啊，咱就全体免疫。台湾无适合安尼，共款。我是感觉讲要投票，参像大家头拄讨论，老师在讨论的，主持人讲的阶段性。上细、上谨慎的方式，淡薄仔试，但是通讯投票，交迄个安怎讲移转投票，咱该结合，但是讲邮局会当做，咱莫用，你袂当家己去邮箱投递，因为美国是会使，美国是讲即个 city 内底我放足侪迄个选举的邮箱的 box， 你会当拣一个讲恁兜附近你就投落去，大家在台湾大家担心讲你这箱仔内底有没有做票，对无？所以咱来结合民国就是讲，你去邮局，你嘛是爱 check ID， 毋过互你找一个较近的，有保障的指定场所，你会当不在籍投票。所以咱可能就是爱 brainstorm 啦，就是集思广益想一个方式，大家拢会当接受。大家讲好这个游戏规则，咱就来试。若无好，咱就来改善。安尼一步一步，我是感觉安尼较好啦，因为咱实在是有国家安全的问题。是。咱线顶林律师也讲事实上咱讲民主敢若柑仔，等在美国看起来是敢若柑仔，摕转来台湾变做柳丁啦，所以呢，到底这个所谓民主，还是讲这个不在籍的这个投票，第一，咱来讨论，爱有讨论的空间，袂使讲切的讲，即摆无适合就无适合。虽然我听张老师咧讲，嘛无一定会赞成讲，确真正会当出来投票嘛，是毋是安尼？即我讲，这是应该安尼讲啦，就讲即个部分，确实咱第一个无法规来安尼规定，伊无办法超过法规。我应该讲，你会使骂，咱一个讲清楚，你会使骂讲，以前咱无讨论，但是你袂使讲，你哪会无爱做啊？讲不另外，因为我但是事实上，老师你头讲，伊讲。民国91年，所以我讲，伫2万亿就倒伫遐呢。要讲我讲，大家党拢爱骂，比如讲你国民党对提这个案上罪，但是马英九完全执政会使过时阵，伊嘛无紧家己杀过啊。啊，民众你即摆完成执政，你嘛无认。我讲坦白来讲，伫过去拢有一寡机会，但是大家拢有其他的原因无来通过。是啊，所以讲伫这个部分，确实事实很仔细。中选会意思是讲，我无办法。当然咱讲你会使。来较积极作为，这咱会使来咱看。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讲，要互信任的过程当中是倒一个方法。台湾社会就无好讨论啊，所以加在有咱节目，但是咱嘛是甲一个节目尔。但这个议题是可惜，中选会应该趁这机会，台湾民众对民主的侵犯。我伫咧讲，投票是一个表象民主啦。咱开始讨论这个代志，这是叫做民主的深化。因为咱今仔日还佫有剩。足侪地方还佫无讨论到受刑人啦、军人啦。咱若较臭屁的讲，今仔有听到有谈到，这是叫民主的侵犯。无你咧讲，你凊彩咧骂讲，好，迄是民进党的要做票怎？啊，得病倒敢拢是国民党的人得着。咱若你先来讲，就毋是安尼啦。所以有啥讲生笑，我敢会使保庇啦。差这几个人，20几个人，最好是比如讲你新北市吼，无办法投票，比如讲有2万人啦。上好你赢超过2万票，互你无话讲啦。我刚才上好是安尼哦，李老师，你无借口就安尼啦。李老师是啊，更加像张老师咧讲啊，社会的信任吼是确实是民主上重要一个基础。咱有这个基础吼，咱才有法度向前行，咱才有法度向前行。啊，免去推动这个不在籍投票，这就是大家应该开始思考。但是我想要互观众朋友吼，两位真简单来甲大家来讲，不在籍投票上主要精神是啥物？李老师，当然好保障每一个公民有投票的权利嘛。好，老师是共款啊，但是这过程当中要有信任，无效，因为你若其实咱保障的过程当中产生信任的问题，原本保障你的投票，但
投票结果产生了争议，这社会成本会足大。因为我是感觉吼，咱今仔日要来讨论这第一，投票权看起来咱一人一票，但实际上有的人是投票的弱势，伊住较远，吼，或者是伊辛苦白疼，还是吼伊年岁较侪，较感觉吼身体的即个移动哦，较无方便。啊，对着这种人，咱应该爱来想讲哦。互因有同款的权利，互因会当在这个公民社会会当行使着因的权利，所以咱啊即摆新港界吼头一摆吼来讨论这，嘛希望吼两位老师想要最后，咱讲到这个吼，立法院敢有可能在后一个会期在下一次的这个总统大选来完成？一定要，咱当然我希望安尼啦，因为咱即马讲是议政较特别，你若看到咱今仔讲到，搁有检所，搁有国军，搁有一寡咱讲到其他的原因，这部分我感觉是总统大选进程敢有可能完成？咱希望，因为要做，我感觉拢会使。我讲过，这个基本上不是修宪，这是一个办法尔，这若要做是会使。李老师有同意无？确实啦，即马大家拢有。